阅兵式大家都看了吧，振奋人心。这其中除了我们非常强大的军事实力和我们强大的祖国拥护，我们昨天看的时候，很多同学说金老师主持人这个现场的解说词听起来让人觉得非常的好，非常的到位。那么他们的特点，包括他们为什么让大家觉得沉稳大气有状态。今天呢，我们给大家通过几段来听一下刚强、包晓峰两位老师在解说这个阅兵词当中运用了哪些的发声表达的技巧。我们来先看一下视频。旗帜引领方向，旗帜凝聚力量，空中护旗梯队拉开了分列式的序幕。这一开口啊，这个场子就被镇住了，对吧？男生这个浑厚的、低沉的、富有磁性的声音出来，整个现场就起到了一个烘托气氛的作用。刚毅沉稳，这是他的声音特点。但是呢，你看节奏上其实呢不会很快的，因为现场要配合画面，要配合着声音的传递，他一定要把握好每一个词中间的这种分布停连，这样才能呈现效果。我们仔细听会发现，每一个字儿其实咬的都非常的重，但是我们听起来不突兀，因为咬字的时候，我们都说啊，字头自负自尾，对吧？但是如果说我们发音的过程当中，你用劲儿想把这个字咬得有力量，但全用到字头上，那就会发生这样：旗帜引领方向，旗帜凝聚力量。这样听起来就会是很怪，是吧？但其实用劲儿我们不能用到字头上，而是用到了韵母上。这样的话，你听音节之间是连绵的，但是声音的力度我们听起来是非常有饱满支撑的。伴随着激昂的军乐，中国共产党党旗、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旗、中国人民解放军军旗高高飘扬。这段其实非常难读，女生一开口，我们知道啊，这是明显国泰民安的声音就出现了。但这段当中啊，比刚才那段难读点在于什么呢？首先，中国共产党党旗，还有呢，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旗，还有中国人民解放军军旗高高飘扬，并列关系要抱团儿。但是呢，前后的呼应重音我们得拔上去，不然的话呢，整个句子读起来非常的零散。所以像这样的分列式、并列式的关系的句子，一定要注意好咬字节奏以及抱团关系。你看我们女主持读的时候，整个的声音是非常的稳定的，该停的地方停，该连的地方连。这样的话，大家能听明白，迎着什么样的军乐，什么样的旗帜，再怎么样，你就听得很清楚。26架直升机组成巨大的80字样，3架直升机分别悬挂“正义必胜”、“和平必胜”、“人民必胜”条幅，是不是跟刚才一样的并列关系？分别悬挂着什么？正义必胜、和平必胜、人民必胜条幅。这样的话呢，意思读清楚了，但是呢，节奏也不会乱。这是历史启示的伟大真理，这是天下正道的庄严昭告，这是和平发展的时代强音。又是一个多重的并列排比，是不是？这样的句子读的过程当中，一定要分配好你声音的力度因为它是连接抱团的句式，它虽然要换气，但是我们讲声断情不断，你不能够分开。这是伟大真理，这是庄严昭告，这是时代强音，你听起来句子就零散了，对吧？你要分配好你的声音运用，这个时候你的腰腹就要给予声音的一个有效支撑，避免头重脚轻，要在中后段推进更多的声音的力度，这样才能保证整体的平稳。这是伟大真理，这是庄严昭告，这是时代强音。你看后面腰腹一定要把劲儿顶住了，不然句尾一旦憋音挤嗓了的话，就一下影响声音效果了。中华民族历来爱好和平，永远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站在公平正义的一边。你看站在什么的一边，什么的一边，是不是非常多的排比并列？一般像这样的解说句式，句式写得非常的华丽，对吧？那我们播读的时候，是不是要掌握好这个节奏？人民军队始终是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钢铁长城，始终是维护世界和平的坚定力量。你看，我们通过先这几段的分析一个是什么呢？节奏上平稳，不能够过度着急，也不能够头重脚轻。第二个呢，碰到这样的比较复杂的句式，一定要处理得当。第一个，并列排比句式，你要抱团处理；第二个呢，要声短情不断。这其中呢，除了要对于稿件有非常强的理解能力，另外就是要配合你的声音的整体控制。
因为人的气息，我们在吐的过程当中肯定是有头和尾的。我们大部分同学的问题都在于头重脚轻，就是开口的时候气息非常的足，到了句尾没气儿了，这个声音要不就虚，要不就挤，要不就散。但是呢，我们通过训练，你就会明白，我们必须让自己的气息达到稳定、持久、有弹性的3要素。那这其中怎么完成？你就要链接腰腹的控制。我们很多人都知道以气托声，怎么去托出声音呢？你必须用腰腹把气息拽住劲儿，利用膈肌的支撑，腰腹部的弹动，把整体的气息从头到尾平稳的、有序的，随着你的语气节奏的变化产生相应的支撑，这就叫基本功。基本功扎实体现在什么地方？就在这儿。你会发现他们不管读多长的句子，多久的发声状态都是稳的。第一句话最后一句话一样的声音，一样的节奏，看起来简单，这想做到是非常难的啊。另外呢，我们看声音的状态，尤其像这样的比较大气的隆重的场合，你的声音不可能是发飘发泄，音调偏高的，整体不管是男生女生，是不是都偏向于一种中低声区的把握。胸腔共鸣在这个地方就参与了非常多的运作。口腔我们主导中声区，是我们日常表达发声中最主要的共鸣区间。但是像这样的一种场合，你听整个的声音，它一定会有一种往下沉的趋势的。你比如说这句话，旗帜引领方向，旗帜凝聚力量，声音沿着下齿背出来，胸腔共鸣参与更多，声音有支撑，有力度，对吧？但如果说你的声音偏高一点，或者说太激昂了的话，旗帜引领方向，旗帜凝聚力量，这听起来之后就太演绎化了，对吧？声音听起来之后呢，虽然也是有共鸣的，但是呢，不符合这样的场景。这样的话呢，我们就要让大家灵活的调动自己的声音运用。我们说共鸣是什么意思呢？气流在共鸣腔产生的声波共振就是一种共鸣。口腔中声区，口腔的共鸣感更多的沿着面罩区打开但胸腔共鸣更难，为什么呢？因为胸腔的共鸣，首先它是一个发声的基础，我们气流一定是先经过胸腔的，对吧？但是呢，胸腔共鸣腔体又非常的大代表着低音的状态会更加有浑厚低沉的效果，而难度也在于我们必须用更强的气息的下沉、腰腹的支撑、气量的充沛来完成声音效果，不然很容易呢会通过压喉完成低音。旗帜引领方向，旗帜凝聚力量，就很多人会这样，那听起来之后呢，声音就没有声音的美感了，共鸣效果就大大降低。所以很多人跟我说，老师啊，为什么听他们的声音那么有浑厚低沉的效果，那么稳？基本功的问题。我为什么着重和大家讲基本功，就在这儿体现了。你知道了不一定能做到，这就是我们说了，站在我们播音界最顶尖的这波人，你们想想他们的声音的控制力，一线播音的经验有多丰富，这其中的根基就在这儿了。那胸腔的共鸣的音色，下沉了，找到了，有质感了，有丰富的浑厚低沉的效果了。你怎么去完成把这样的声音持续的稳定的去推出？回到我们刚才说的腰腹部的弹性，我们很多同学练腰腹，为什么要练腰腹？腰腹的作用是要完成你声音高低快慢强弱虚实变化的。你只有完成了这样的一种支撑，你的声音才能整体在表达中清晰有力，保持持久力。所以腰腹部它是持续的是有个顶劲儿的，正义必胜，和平必胜，人民必胜。它是顶出去的，不然的话呢，人民必胜，后面尾巴一定会憋着气儿。所以呢，我们和大家举例子，你比如说平常在发声播读的时候，你的腰腹是整体这样的，是哈哈痛痛，而不是哈哈，是正义必胜，而不是正义必胜。后面就容易提上去，是吧？所以呢，你看发声表达的过程当中，我们怎么去参考？当然，我们作为初学者，很难模仿人家的这样的状态水平，对吧？但是呢，我们可以利用这样的一种机会来感受一下我们对于声音的审美。一个好的声音，一个有支撑、有力量的声音，一个有处理的声音，应该是怎么样的状态？一个好的表达语流应该是什么样的状态？这是需要大家平常练习的时候多准备的。所以呢，我们听为什么觉得心潮澎湃？为什么觉得这个大国之力啊，源源不断的涌涌而来？声音的力量就在这儿体现了。所以今天呢，给大家简单几段稍微剖析一下，因为完整的篇幅太长了但是话又说回来，人家国家级别的这个演出1个半小时就完事儿了，为什么我们开会要开4-5个小时呢？
哎，话又说回来了，4、5个小时开会了，是不是嗓子会累呢？嗓子累怎么办呢？学习科学发声啊，怎么学呢？可以来找我。哎，行了，今天我们就到这儿。希望呢，今天的这个发声表达的讲习，2位老师的表达状态，对大家能起到一个好的提醒、好的引领的作用。希望每一位同学都能够用声音展示出自己的水平和力量。好，我们下期再见。